店面内万头钻动，民众忙抢购调衣服的手停不下来。号称全亚洲最大的欧系快时尚服装店上午开幕。哦，不错，比我们台中店好很多。怎么说？因为东西多，人潮也多，很大，然后人很多，还蛮漂亮的。锁定人来人往的西门町闹区，广大的年轻族群商机，楼高五层，占地多达1500坪。喜欢今天出国正对面，在夹着亚洲最大的话题欧系快时尚服装店，站稳西门町头的绝佳位置，抢商机。同样打了全台最大的名义日系服饰品牌，老早就在西门町的心脏地带正式插旗，站稳一席之地。另一家韩式快时尚店呢，也在今年初呢，在西门店另一头正式展店，要来抢攻年轻商机。打开了一读，三家快时尚服装店，从 H&M 的西门町头到位于正中央，早在2012年就抢先卡位展店的 Uniqlo 和位于电影街附近，今年3月才开幕的 SPO， 分别占据西门町三大精华地段。服装剪裁也各注重细节、设计感和多元大量的特色，做出区别，抢攻不同客群。太大家逛个男装要走到5楼，我应该会选 Uniqlo 吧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单调的颜色啊。韩式衣服就是比较精致，然后简单一点。就算租金动辄上亿元，业者也甘愿砸大钱。聊 Loki 就是看准全球快时尚服装市场萎缩的同时，年轻人观光客众多的西区商圈却能逆势成长，让各家业者大举进攻抢滩，靠着最大店当噱头，誓言要把业绩也冲到最大。记者华尚敏、吴登立台报道。